然后一边溜达一边吃，多爽啊！不懂了吧？看你还说这个是尿，有这么？我跟你说，这个要是在14年哦，这里这一颗都能卖1、2千，跟你说。哎，所以说嘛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细不细，家人们？但是吃这个有个很那个啥，就是你的手啊、嘴啊都会染成这样子，反正很难洗的，不好洗。这个就是花青素啦，抗衰老的。所以有黑的很多东西里面都有这个花青素。哇塞，巨无霸超大，可惜太多吃了哦，又被扎了一下。不然的话，把它剪下来，放一边拿着一边吃。这是黑枸杞，传说中卖到2000多一斤的黑枸杞，现在卖多少钱？现在干的卖，野生的干的卖40多一斤，差别大不大？现在这些太便宜了，这些你要收的话，请人来收的话，人工比那个比这个枸杞还要贵，所以他们都不收了，就留它烂在地里面了。你看多浪费！要不要搞点卖去英国啊？左左，对啊，花青素之王啊！我在这里每天都搞点来吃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欢迎过客。下档主播是谁啊？给下档主播点点关注。我是你们人见人爱、车见车爆胎、狗见了都跑路的天空哥。不好吃，一点都不好吃，千万别找我。也就是那个苦甜苦甜的，一点都不好吃。哎呀哦，关键是摘这个会被扎手，你知道吗？抗衰老的这个很好的。哎，左左是下档的主播吗？哎呦哦，哇哦，是左左还是行客啊？是下档的主播。哎呀，你看多棒！啊，显然刚才行客也过来了，左左也是主播，行客也是主播，是哪一个？看没？我们弄点这个宝贝泡子，你看这个颜色多好，还有挂壁，看到没？传说中的挂壁啊，不告诉你啊，这是秘密。欢迎报道，来呀来呀来抓我，放狗！点点关注哦，我们准备跑路了，我们赶紧跑路了，等一下被抓了。哦啊，又被扎了，太扎手了这里。给我们下档的主播左左是点点关注啊！我们快到时间咯，谢谢家人们陪我们又度过了这开心的1个小时咯。看看明天我们跑路成不成功？不成功，这成人吗？咦，狗子又在偷吃什么 ？No， 不能偷吃，不能吃，到处捡垃圾吃。等一下你吃到老鼠药了，你傻狗！你吃啥？你吃羊粪？我服了你了，你这是羊粪你也捡？有牦牛肉给你吃，你不吃，你吃羊粪？哎，果然你是个狗才啊！看到没？这一颗颗的羊粪，你还去吃，我打你！